边好声音，快点，好声音就是要怎样？丁和宇，丁和宇，听听好声音，好声音要怎样啊？婷婷，国赞，来，过来。我们若信耶稣死里复活，那已经在耶稣里睡的人，生也必将从耶稣里一起带来。来，今天的主题叫什么？房角石。你们知道什么叫房角石吗？房角石就是拱门顶端的石头，撑住支撑拱门的关键。那耶稣从死里复活也是基督信仰的房角石。你们知道才刚过复活节吗？知道啊。知道，那复活节什么意思？耶稣复活的那一天。对，我们是纪念耶稣复活那一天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前面讲的房角石，耶稣复活，耶稣就是我们基督信仰的房角石。好，你最喜欢哪个季节？春夏秋冬。夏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穿少一点衣服，对不对？可以吃冰。对。也可以喝饮料。冬天还不记得吃冰。啊，对了。小恩呢？才怪。小恩呢？最喜欢什么季节？要去哪里？他一定也说夏天，对不对？因为丁恩宇最懒，最不喜欢穿一堆衣服了。那妈妈呢？妈妈最喜欢什么季节？当然不说咯，就好笑咯。哎，姐姐你干嘛？谢谢大家啦。